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我理解这个厂里边有一台空调啊，制热效果不好啊，具体什么情况呢？等一下我们带大家一起看一下啊，来学习一下，参考一下。啥情况？啊？刚。哦，赶紧拔电。现在我们一开机啊，听到这个压缩机，一直就是运转不起来啊，始终是感觉就像这个没劲儿。马上我们要把它拆开研究一下啊，这个压缩机可能有点问题。马上有我们的米斯特后啊，国际顶流一级大师啊。一般人家那话怎么说呢？说自己是顶流的，一般都是下流啊，不是，都是二流啊。你这是几流呢？一流，超一流，超一流。我们首先检查一下它这个压缩机的启动器啊。压缩机的启动器有的时候如果坏掉了，或者是没有容量了，也会产生这种情况啊。这头型怎么有点炸了？这两天。行不行啊？半天抠不出来，你不老手吗？别着急，上这距离有限的。距离有限，那你呢，师傅？抠师傅的，要不以前一抠出来。冬天嘛，有点麻木。哎呦我的我！哎呀，我看你这抠的真费劲。哎呦我的！哎呀！行不行啊？你这玩意儿我看着干着急，你这玩意儿。黑啥呢？不就出来了吗？哦，出来。检查一下。要掌握技巧。掌握技巧。这玩意儿拆大概不费事。哦哟，拆大概都拆开了。拆开一大把螺丝，有意思吗？看一下。能行吗？什么不是能行？肯定行嘛。行不行？肯定行。我说这启动器行不行？哦，那个。有点研究，哪一个呢？哪一个呢？马上我们先换一个试一下，换一个上去先试一下。哎，这玩意儿有的师傅呢喜欢用表量，哎，像胡师傅呢他喜欢用眼睛瞅，这玩意儿也是可以的啊。我们可以先试一下，判断一下它这个压缩机的是否好坏。你这个线咋拔的？很简单啦，洒水呀，拔一根插一根。你把线路要整好啊！等会儿打铁砰噔一下子，我跟你讲，新年放一炮，行不行啊？主 OK， 你的接线柱挨铁了，等会儿。来，没有，你扯呢？没有啊，你看。我看，没挨铁啊？没啥。好，我来开啊！开喽！开，给狗，好了。不行。但是这卡了。卡住了，歇菜了。我说，万一接线入糊了，它不会产生这种情况啊。对，要是这卡钢垮掉了，没办法。你确定它100%卡了？100%卡了。不过通常这个声音好像很像啊。它不是，是卡了。这个空调这个压缩机不太行了啊，这玩意儿我们换了个我们自己的这个好的上去都不行。通常压缩机卡钢呢，它是一直摁。如果是这个启动器啊，或者是压缩机接线柱坏掉了，它会它会这样啊。像它这个一直摁呢，估计就是歇菜了，99%都是歇菜。就是05年的，05年的。不是05年就08年，反正就这2-3年之间的，反正很老的那个。8年，很老的那个是吧？对。那台空调就是说没有必要修了是吧？修不起来，他换压缩机，只能换压缩机。哦，没必要了。对。哦，行。好。行。好，谢谢啊。那你现在回去了？回去。现在肯定是不那个。哦。回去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好，走吧。确实没办法了啊，这只能给它恢复原样，回家。无力回天了。你这技术也不行啊，你这回不了天啊。你能回？换压缩机的，换压缩机还划算啊！这空调这么老了，10几年了。他不会换，放心。那不白跑了吗？上门费还是要的。上门费啊？对。我感觉这样网友要喷你。喷啥？喷你技术不精啊！你这个点换个这个就不行了，就走路了。空调没研究成功啊，但是它这个外机的这个压缩机肯定是坏掉了。
相信大家经常看我的视频呢，也能看出来，他理解他这个他们买的这一批小海尔，坏这个和坏压缩机，还有坏压缩机接线做的非常多。因为这款机器啊，它的外机散热它是朝两边散热的，而不是正好往前散的，所以这台也是有一个小毛病啊。我觉得这个散热做的不是很好啊，还好没放在框里，也估计放框里估计早都坏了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